好，那欢迎各位再回到我们岛屿先生那个论坛的现场。那接下来这一场呢，我们就请那个何万顺老师，华大学何万顺老师来帮我们介绍那个在华语的部分的克里奥现象。好，大家好，好，我今天讲的这个题目啊，可能是今天三场演讲里面大概比较具有争议性的，题目叫做《台湾华语的身世与身份》。那我先从台湾华语的身份开始谈起，要先讲一个人的身份呢，最先就是要知道他的名字，我先探讨一下，就是这个语言到底应该叫什么名字。然后呢，从四个面向。哦，官方语、国家语言、本土语言，跟台湾的一些语言工具，看一下这个语言到底在我们的社会中是什么样的身份。然后接下来呢，才去探讨一下他的身世。最后做一个简单的结论。第一个，这个语言叫什么名字？去年7月的时候啊，这个促转会。请陈建仁前副总统去做一个演讲，大家看一下他的演讲的这个海报。这个海报，他的演讲题目叫《威权时代出生的孩子》啊。从这个海报里面哈，相信大家看不太出来，这个陈副总统他演讲的时候会用哪一个语言啊？因为这个这上面的这些汉字呢，你可以用华语去发音，你也可以用台语去发音。那或许有一点点，给你一点暗示吧，就是他的这个场合呢是促转会，那他的这个整个对话的这个主题呢，叫做彼时隐未来光，那看起来好像有一点像是台语啊，那可是这个彼时隐未来光应该也可以是华语嘛，因为此一时也彼一时也，所以从这个海报里面我们看不太出来他的。演讲的语言到底是会用哪一个语言？但是因为是在促转会哈，所以如果说你有一点这个政治上的 sense 的话，你应该可以猜到他会用哪一个语言。那底下我要放的这一段短短的影片呢，先把这个背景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这个陈建仁在转述他父亲跟他讲的一段故事，就是他父亲在这个当镇长的时候，就是在这个国民党刚来台湾的早年啊，28过后的那个年代，那他的父亲在他的镇长办公室，结果有一些国民党的官兵进来，所发生的一段事啊，那请大家看一下这段影片。迄阵我爸爸做店长，啊，就伫即个办公室遐，啊，忽然间，哇，一大堆兵啊入来吼，啊，就举枪吼，啊，迄个刺刀就对着阮爸爸安尼吼，讲你甲我搬出去。阮爸爸讲是安怎？阮爸爸就是嘞，袂晓讲，袂晓讲迄个普通话嘛吼。啊，伊敢若有秘书讲尔，啊，伊讲你叫我出去，阮爸爸讲啥物叫做出去？迄 阵。OK，他这段讲话里面哦，其实我要跟大家讨论的重点是在这里。他说：“阮爸爸做事嘞，没有讲诶国。”他的这个"国”的第一个音节都已经出来了，但是呢，他把它吞回去。那大家想一下，这个"国"下面一个音节是什么？那为什么他这个"国"讲到一半，他把它吞回去？然后他接下来说：“伊不要讲迄个那结果呢？他没有用这个国语的这个名称，但是他取代他想了一阵子之后，他所用的名称呢，他却说是 Potawatomi 啊。那其实，在这个1950年的初期的时候，这 Potawatomi 这三个字都还没有出现啊，就是在中国这个普通话的这个名词，到50年代后期才出现。OK，那所以大家就想一下，就是为什么，就是。曾经当过一个中华民国副总统的人，那他对于这个语言在名称上他却如此纠结，他过讲到一半的时候，他觉得在这个场合好像讲过一，好像是有点不太对，但是又想不到一个比较好的名称，那他最后所能讲出来的却是说普通话这是第一个大家思考一下，那第二个呢是，就是他为什么要说就是做系列，
为什么要说做系列？这是一个很值得讨论的一个问题啊，就是为什么他的父亲在这个场合下，因为不会说这个国语或者华语，但是他却说要讲说做系列。那另外我们探讨一下，就是他这个说系列是他是为谁讲？就是陈建仁自己，他自己觉得系列呢，还是他父亲，他替他父亲觉得系列？那当然，第三个问题就是说，他是对谁说系列？是对当时在这个镇长办公室的国民党的官兵说系列吗？还是说在他演讲的现场的这些观众对他说系列？底下一个，请大家观察一下的啊，是小英总统啊，在2015年就任典礼之后就开始接见外宾。那这个是他接见这个使节团的时候。前面的大概两三分钟的这段对话，大家看一下。美国商务部访华团，雅索的助理部长。Good morning. 张德东部长。With the camera here, I have to say things I want to say in Mandarin. I understand. Apologize for that.很高兴在我上任的这个时刻呢，看到美国的高层的访问团来台湾访问。那么我了解这是我们知道。Yes, I have problem of saying it in the Chinese language. I'm sorry. 我们非常感谢贾多德助理部长把台湾列作这一次行程里面的一站。把这一段对话中重要的部分给大家看一下哈。他寒暄完坐下来之后，就是正式谈话开始的时候，他说，这时候是用英文说的啊。他说因为有摄影机在场，所以呢我必须要使用 Mandarin 那这个，所以他必须要使用的这个语言呢，那他是以 Mandarin 来称呼他啊。那这个贾多德说呢 I understand。 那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听到啊，蔡总统说 I apologize for that 啊。那我们第一个要想的就是这个语言在他的词汇中，他的英语的对应是 Mandarin。 那第二个呢，我们要思考就是为什么他必须要对这个外宾道歉为什么需要解释？就是在自己的国家身为一个这个国家的元首，那为什么用这个语言跟这个外宾透过这个翻译却需要跟对方致歉那在接下来呢他就是在念稿的时候呢就卡住了。那卡住之后呢他就又讲了这一句话。那他说 Yes, I have problem saying the Chinese language。 那这边很有趣哦，就是因为有摄影机在场，所以因为台湾人可以看得见，所以他必须使用的这个语言呢叫 Mandarin。 那可是呢，当他在这个语言上呢产生出一些困难的时候，他要跟这个语言拉开距离的时候，那他说这个语言是 Chinese language。 OK， 贾多德说 No problem。 那蔡总统又说 I'm sorry 第二次道歉这个名称就在我们的社会中大部分的人把它叫国语另外还有一些用语在我们的社会中也有人用那最常用的就是说中文中文、华语，那么在学界呢，也有人说汉语，在这个如果说是学术术语的话，是官话。那台湾有少数的人呢，把这个语言称之为北京话啊，北京话。那刚才也看了，就是在某一些人的心目中呢，它好像跟普通话是一样。那它所相对应到的文字呢，我们社会上一般称之为中文，那也可以用华文。在台湾的语言学界，就是最近这五年十年吧，那比较多使用的是华语，还有这台湾华语。
那在很多情况下也用中文或者是汉语来指称这个语言。那它相对应的英文呢，就是 Mandarin 或者是 Taiwan Mandarin， 那也有用 Chinese 啊。那它所相对应的这个文字呢，就是 Chinese， 中文叫做中文或者是华文啊。那在台湾的很有趣的是，在对外就是教外国人这个语言的学系呢，大概都叫做华语文教学系啊。那它相对应的用词呢，不是 Mandarin， 而是 Chinese 啊。那我们的中文系或者是国文系呢，相对应的英文也是 Chinese。那所以我们看一下，就是在东华大学啊，很有趣，它有一个中国语文学系，那就是 Department of Chinese Language and Literature。有趣在什么地方呢？在同一个大学里面啊，它有中国语文学系，那还有另外一个是华文文学系。如果说你知道它华文文学系的英文是什么，哦，那你就很厉害了啊，叫 Department of Sinophone Literatures。好，刚才讲的重点就是说，在我们的社会中哈，对于这个语言的名称哈，是莫衷一是哈。那接下来讨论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语言是不是我们国家的官方语？讨论这个议题的时候，第一个要先知道官方语的定义是什么。官方语就是在官方场合与官方文书必须使用的语言，不是得使用，而是必须使用。就你不能使用别的语言，你必须使用它。那在公民和政府互动时呢，它是一个法定的语言，就是法律规定你必须使用这个语言，那叫官方语。那台湾有没有官方语呢？答案是，在事实上法律上有两个概念，一个是 de facto， 一个是 de jure、okay？ 就是在法律上台湾并没有官方语，但是在事实上呢，在这个官方的场合、官方的文书还有公民跟政府互动的时候，大家似乎就会使用这个语言，但是并没有法律的规定。可是官方语的意思是什么？官方语叫做 official language、okay？ 那 official 的意思当然是 de jure， 换句话说台湾并没有官方语。那一个没有官方语的国家，在有一个城市是台南市，在2014年的时候，有一个政治上的明日之星赖清德，他当了台南市的市长，他就成立了这么一个计划，还有专责的办公室，所以在十年内呢，要把英语打造成台南市的第二官方语。在这个之后呢，民进党就有一些立委就开始运作这个议题，希望把台南市的第二官方语的政策呢，变成是我们国家的政策。那因此在2017年的国庆日之后没几天 ，OK， 有一个蓝媒的报纸，居然去大战绿营的政策。什么政策呢？就是在前一天的立法院的总质询里面，赖清德被这个立委质询到，就说台湾要不要做这件事，把英语作为台湾的第二官方语。赖清德就是说 OK 就请教育部去开始执行这个计划 OK 所以这就是一个很奇怪的事因为在一个没有第一官方语的国家，但是政府却要去推动第二官方语。那所以我们其实可以问这个问题，就是台湾如果说有要制定这个官方语的话，第一官方语的话，那这个官方语会是哪一个语言呢？英语作为第二官方语这个政策出来之后台湾的社会呢接受度其实非常高了。有一个王坤辉教授基金会连续两年做了相关的民调，那第一年是 87% 的受访民众认为这是一个好的政策，第二年呢 89% 的民众认为把英文作为台湾的官方语是好的政策。那可是在这个期间就台湾的台湾有两个语言学的学会一个是台湾语言学学会，另外一个是台湾语文学会。
就接连在台北、台南跟台东办了三场的、公开的座谈会，就指出说这个政策、是一个、价值错误、的一个不好的政策。那这个教育部呢，它的这个有一个、英语推动会，他们也去做了一个报告。那这个报告里面呢，也大概有一点暗示，并没有明说哈。那这份报告并没有公开啊。那我是向教育部那边特别去跟他们请求才取得的。那这里面呢就有暗示，就是说这个政策呢应该值得考虑啊。那所以呢，在这个2019年的年底哈，英文作为第二官方语的这个口号就不见了。就从这个我们的中央政府的网页中就消失了，那取而代之的呢是2030双语国家这样子的一个政策。小英总统在连任的之后，在他的就职的演说里面呢，就把这个双语国家的这个政策呢，这原来是赖清德当行政院长的时候就是在英文作为第二官方语这个口号消失之后所提出来的。但是小英在他的就职演说里面呢，就把这个2030双语国家的政策呢就包含了进去。在去年的年底呢，就召开了第一次的咨询会议那总统副总统都参加了。那在这个11月23号之后，又连续的召开第二次跟第三次的会议。所以2030双语国家的这个政策呢，现在已经是一个既定的政策。现在初期的经费是4年100亿。那最有趣的是，在这个2030双语国家的无论是这个口号或者是它的这个政策的缩帖里面从来没有一个地方告诉你说这个双语国家是哪双语。那唯一出现的语言呢是英语可是如果说我们要把台湾称之为是一个双语国家，那么第一个就是到了2030的那一天的时候呢，有两个语言它在台湾的地位是对等的，而且是最高的那最高的地位语言在一个国家最高的地位呢就是官方语，官方语的地位是高于国家语言大家一定要把这个观念弄清楚，就是 official language 它的位阶是高于 national language， national language 是受保护，但是官方语是受法律的约束因此呢，在2030如果说台湾真的是完整的要变成双语国家的话，那这双语就必须是官方语，要不然不太明白为什么台湾到2030就会变成双语国家。可是我们还是不清楚就是说这个双语到底是英语跟哪一个语言绝大部分的人大概心里面都知道它指的是哪一个语言，我们心知肚明，好像不用说一样。那教育部呢在刚才讲的那个咨询会议结束之后就开始责成教育部要进行双语教育那因此教育部呢就有一个缩帖教育部推动双语国家计划。在这个计划里面呢从字数上来看的话有1949个字。在这将近2000个字里面呢，英语就出现了60次64次，因此就占据了120个字 ,OK。那双语呢出现了11次 ,OK。英文这个词没有出现。中英文也没有出现，中文也没有国文国语华文华语通通没有所以出现最多的就是英语。那台湾有一个党激进党，或许比民进党更激进那因此在他们的 FB 上呢，对于这个双语国家政策呢就有所反应。那他们提出来的口号呢是希望能够是本土语言加英语，打造双语新国家。所以由此可见激进党他们的解读是，就是现在政府所要推的双语国家就是华语加英语的双语国家那他们的看法呢是这样。
他们认为华语呢是威权的遗绪啊，就华语体制才是国际化的根本障碍。好，刚才回答了官方语的问题啊，就台湾今天没有官方语啊，那是不是国家语言呢？国家语言有一个清楚的定义啊，因为它是一个法规嘛，哈，国家语言发展法，在第三条里面呢就界定了什么叫做国家语言。OK 啊，这个我们要去做语言分析了啊。国家语言指的是台湾各固有族群使用之自然语言及台湾手语，所以台湾手语是它唯一指名道姓说它是的。那其他的语言呢，并没有说清楚是哪一些语言。那在文化部啊，对于这个法案的说明是这么说的 ，OK， 他说我们没有以法律名列各固有族群之语言名称，是因为要尊重各个族群他所习惯使用的命名权。OK， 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哈，它的定义上是说各固有族群所使用之自然语言及台湾手语，所以台湾手语是没有任何这个疑义的啊。那我们看一下16个原住民语言是不是国家语言呢 ？OK， 那我们答案应该是说是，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原住民族它是固有族群，而它的语言呢是它固有族群所使用的固有的语言。更何况哈，在这个法律里面明文规定原住民语通通是国家语言，那台湾客语是不是呢？应该是。为什么？因为台湾客语是固有族群客家族群的固有语，那同时也是在这一部法案里面明文规定，在客家基本法在修订之后明文规定台湾客语是国家语言。那下一个问题当然就是台语啊，那台语是不是国家语言？那我们如果说跟他用这个用客语来类比的话，那有一个固有族群是闽南族群，那台湾的这个台语或者是喉咙威就是这个固有族群所使用的固有语言。所以唯一的争议是这个语言就是我现在嘴巴讲的这个语言，这个语言是不是国家语言呢？那有一些人认为是，那认为是的人他认为说台湾华语是外省族群这个族群的语言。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问两个问题了，就是外省族群是固有族群吗？那我今天讲的这个话是这个族群的固有语言吗？那我打叉的原因是因为我个人的看法认为都不是。那如果都不是的话，那这个语言就不是国家语言。如果是的话那它就是，那就是争议的所在。那下一个议题是这个语言是不是本土语言呢？我们先回顾一下这个议题跟刚才的那国家语言的议题是相关的。就是在去年七月份的时候，教育部开这个课审会，因为课审会是要因应这个国家语言发展法通过之后，那么国家语言呢都必须作为国民教育里面的就是要必修或者精准讲是必选。OK， 那么在这个会议中呢，这个课审会对于这个所谓的国语是不是国家语言就提出了强烈的质疑。那后来这个会议还开不下去，那最后就做出了一个决议，就是希望请这个文化部来出席说清楚讲明白。那文化部的立场呢一贯是这样，所以你如果说去看这个国家语言发展法里面那个说明的话，那文化部呢认为这个国语是国家语言，那因此在正式公布的在这个正式公布的这个课纲里面就做了这样子的解释，就是国家语言包含本课纲所列之国语文、本土语文及台湾手语。那换句话说这里面就做了两个意涵就是从这个文化部或者教育部最终的立场他们解决这个争议的办法是说这个语言呢是国家语言，但是不是本土语言因为这个纲要里面讲的嘛就是它包含了国语文、本土语文及，那因此换句话说国语文就不是本土语言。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在2017
70年的时候出席了一本有一本书哈，一本书的发表会他做了以下的发言那这个发言呢就是可以代表台湾某一些社群对于现在这个语言的看法就是认为说这个语言呢是中华民国的这个威权体制带来的那因此呢它是中国语言所以这个中国语言在台湾变成了强势的语言那刚才我们也看了就是前副总统他用普通话来称呼这个语言那因此就在这样子的一种看法下那国语就不会是本土语言也不会是国家语因为它是中国语言可是一个语言是不是本土语言所谓的本土的意思就是在地嘛那英文叫做所以在地就是 indigenous 那你不一定是从刚开始的时候就在这个地方就是在地你可以是外来之后呢你完成了一个在地化的过程所以叫做 indigenization 你经过一个在地化的过程之后呢那就可以变成是一个在地的东西在这个很多在这个物种上也是这样的定义那所以我们从这样子的观念来看的话台湾的16个原住民族的语言是不是在地语言呢 OK 那台湾原住民在台湾的历史大约是8000年那所以他今天的语言是相当充分的完成了在地化那台湾客语呢它在台湾的历史呢大概是400年也是从中国南方来的那我们公认它完成了在地化的过程那台湾的这个侯罗维呢跟客语的历史差不多我们也认为它是400年来已经完成了在地化那台湾手语呢也是类似 OK 它基本的来源是日本的手语那在台湾的历史大概是100年Okay, 那所以在我们的国家语言发展法中明文规定它是国家语言那我们说它是在地的台湾的语言相信包括语言学家跟一般民众不会有人反对那所以最后的问题还是在台湾华语 OK 那因此我们在考量它是不是本土语言的时候第一个就想说它是外来的吗它是不是外来 OK 它的原来是不是外来好像有相当的成分是 OK 但是有一些成分好像又不是就是等一下我们会看一下就讲他身世的时候那即便他如果是的话他在台湾这70年那有没有完成在地化呢先看一下今天台湾人使用语言的一个面貌2010年在人口普查的时候有做了一个这么概略的这个调查这个不是非常的精准而且很多语言学家认为说这个好像不是很真实的反应但是它就是在2010年的这个普查里面所显现出来的数据那它的问题是说你在家中在家庭里面会使用的语言所以不是非常的精准就是你在家中会使用哪一个语言那国语呢占了83.5%台语呢是81.9% OK 那其他大概是这个面貌这样 OK 那所以台湾大概平均起来一个人大概会说1.75个语言黄宣范这是台湾是很厉害的语言学家他早在1993年的时候就这么说1993年距离现在几乎快要30年了他在1993年的时候就已经这样子讲在那个时候他所谓的台湾国语就是指的我们现在讲的台湾华语并不是一般口语中说一个人他的那个口音非常重的那种台湾国语所以他就这样子讲了他说是一个我们应该自傲的语言是一个独立自主的语言那洪维仁这也是一个很厉害的语言学家去年出版一本了不起的书叫做台湾语言地图集大家有机会的时候一定要上网去看一下那他在2002年的时候呢就已经这么说了
就是说这个华语呢已经俨然成为台湾本土语言之一，还有一点点不干弯了哈，因为这个俨然好像就是有一点还不是架杠的意思了哈。那在这个2013年的时候呢，他也做了底下的这个陈述啊，认为这是一个事实的，就是台湾华语呢已经有第一批的母语人。他这边讲的母语的意思啊，刚才那个简老师在做报告的时候特别讲了这个母语跟这个第一语的差别啊，所以应该是台湾华语已经有了第一批的啊，就作为第一语的人。那他这边也不够精准，就是二战之后才移入台湾的所谓的外省人跟部分中上阶级的台湾人，精准的来说应该是外省人的第二代 OK 跟中上阶级台湾人的第二代，也就是1950年之后出生的这一些台湾的新生代所共同营造的一个第一语。我的指导教授郑良伟啊，在1985年的时候就在大概全世界我们公认是最好的语言学的期刊叫 Language， 它是美国语言学学会的这个会刊啊，在1985年的时候呢，他就发表了这一篇论文啊，非常精彩，去比较了北京话台语跟台湾华语之间的相似跟不同的地方。那我在2009年的时候呢发表了这一篇论文，就是去这篇论文里面最重要的就是讲说，就是外省族群你如果说把它归纳成单一的一个语言，就是台湾华语的这个族群的话是很不精准，是过于简化。那2018年呢，师大的这位学者苏锡尧我认为他这篇文章好像知道的人不是很多，但是我认为他这篇文章的研究非常重要，就是去看台湾华语在语言上它的在地化，以及台湾人对于它所使用台湾华语的一种认同上面的这种意涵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哈，就刚才讲的就是我个人认为台湾华语不是国家语言，但是它已经完成了在地化的一个过程，所以应该要看为是台湾的一个本土语言。那我看一下它在语言工具上是什么地位哈？我们从两个面向来看，一个就是看台湾的词典跟台湾的电脑上你要输入这个中文的时候的输入法。我们从词典上来看的话呢，美国的词典譬如说 Webster 或者是 American Heritage， 那它所使用的呢都是美国的发音美国英语的发音跟美国的拼法。那如果说你去看英国的词典譬如说 Collins，那他会用英国的拼法，会告诉你英国的发音那现在当然很多网络上的词典，它就是两个都给你了就你让你自己去挑那澳洲的词典呢？那因为它是英国的殖民地，所以它就用了英国的拼法绝大多数是用英国的拼法。但是呢，因为澳洲终究英语在澳洲也产生了在地化的过程，所以澳洲的词典它所标的音呢是澳洲的发音。那可是台湾的中文词典呢，我们并没有用简体字，我们通通用的都是繁体字，但台湾没有一部中文词典是根据台湾人现在所使用这个华语的发音去标音的。在电脑的拼音输入里面输入法有很多啦，什么仓颉啦，但是如果说你是用拼音输入，比方是用 BPMF 或者是选用汉语拼音，那应该少数人也会使用这个通用拼音。但是无论你是用哪一套的这个符号去拼，那你如果说没有按照国语就一般教育部所颁定的词典里面所标的这个音去发的话，那你是打不出这个字的。那我们在教育上呢，在教育上这个语言我们就叫做国语嘛并没有给它一个，国语是一个普通名词它并不是一个专有名词所以就是在日治时期的时候，国语就是日语。那今天的国语是什么呢那语言学家把它叫做台湾华语，但是一般台湾人并不这样讲，台湾人还是叫它国语。OK， 那我看在国语里面是怎么样呢？那这句话我认识的台湾人应该会说儿妈妈孵蛋，但是在我们的小学课本里面是儿妈妈孵蛋。那这句话呢，大部分台湾人会说
萝卜园的笑声，可是它的标音呢是萝卜园的笑声。天空是星星的家，可是标的音是天空是星星的家。我们在对外的语言教育里面，这个大概在之前呢是全台湾所有的就是对外华语教学最常使用的一本教科书。那他的第一课，这是他的第一课，我放给大家听一下他的录音。第一课，您贵姓？ Dialogue。 先生，您贵姓？我姓王，您贵姓？ OK，我接下来就不放了，不要折磨你。那这是他的第七课，第七课。Dialogue。听说你到日本去了。是啊。你是为什么去的？我是去玩的。你是一个人去的吗？不是。我是跟两个朋友一块儿去。OK， 好，这边有两个地方大家注意一下。第一个就是儿化韵，台湾的华语里面儿化韵已经非常非常少了，几乎是没有了。那他这边比较重要的是，就他的第一句话，听说你到日本去了，这大概也不是我们台湾华语中常使用的这种句法模式。那他说你是为什么去的，那这个好像也不是我们平常会讲的你是为什么去的，听起来好像是叫警察在这个询问这个犯人你是为什么去的所以你可以看见，就是在我们的对外语言教学或者是在小学的教育里面好像我们现在讲的这个话呢，就是它的真实的面貌好像也并没有它应有的身份那接下来讲一下台湾华语的身世。在1956年的时候，这个是战后台湾做的第一次的人口普查。在这次人口普查里面呢，有92万的人他登记自己是外省人。OK。这时候当然要澄清一下，就是这个时候如果说你是军籍的话你是军籍，那就没有包括在这里面，所以人口应该是不止大概说120万吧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他的这个从省级上来看，因为我们没有他语言的，就他的第一语的资料，我们只能从他的省级上来看。就他的省级是遍及了全中国所以是南腔北调什么都有的。那所谓的北京话，从北京这个地方来的人呢，不到1%那这个是常常被很多这个社会学家所忽略的。就是在外省第一代里面就是有将近1/4的人是从福建跟广东来的，所以很多是这个闽南跟客家的这个语言的使用者。那另外又将近1/4呢是从这个中国的这个比较南方就是江浙所以台湾的华语呢就是深受福建、广东还有江浙这几个地的影响那所以台湾的这几个汉语呢那大家应该是可以接受的就台湾的客语应该是就是客语这个语族底下那上面标的那个号码就是这个是中国大陆的他们的分类他们认为汉语有10个不同的方言那语言学家当然知道不应该叫方言，而是说有10个不同的语言。那台湾客语当然是客语底下的一个方言。那台语呢应该是闽南语底下的一个方言。那台湾华语呢应该可以看成是北京官话底下的一个方言。那可是刚才的那个1956年的这个人口普查可以告诉我们，那至少在台湾的外省第一代里面应该是汉语的10个语言都包含在内。那为什么我们这个语言现在这个语言为什么可以在台湾就短短的2个世代里面就变成一个新兴的语言呢？
这个是人口，就是社会学家跟台湾的语言社会学的常常忽略的，就是在1950年之后，这个战后的台湾社会啊，是一个非常在从人口的角度来看呢、啊，是一个很扭曲的一个人口结构。所以你看1956年的时候，他的这个外省人的人口结构，就是零岁哈，从零岁到这个四岁的，就是那个红线所标出来的是非常庞大的，中间有一个相当大的缺口。为什么？因为它人口的主力哈是青壮，就是国民党来台湾的时候，就大部分是军工教加上一些有钱的商人之类，所以它是一个青壮的人口结构。可是这个本省的这个人口结构呢，就相对的比较像是一个金字塔啊，但是还是一样。就是他从这个零岁到四岁的人口比例非常高啊。台湾今天为什么说是危机呢？因为我们今天人口结构就完全不是这样啊。那所以在1956年这个时候啊，就是外省第二代跟本省第二代啊的时候，就是他的这个小孩子的人口的比例是非常高的。那语言的产生跟创新当然是就这个族群是扮演的最重要的角色啊。所以是把它合并在一起看，你就可以看出来，就是它从零岁到十岁之间的人口的比例非常高，那所以它去创建出一个新的语言，这个动力就非常强啊。你看这边啊，是零岁到四岁啊，居然占了将近20%了，因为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点哦。但是在台湾的这个社会学研究里面，好像并没有特别把这个抓出来。就是在1956年，就在1950年之后，就二战之后，就台湾的这个人口结构里面哈，就儿童的比例相当高哈，那因此对于这个语言的创新，就建立起一个新的语言，是一个极大的一个重要的因素哈。你看看今天为什么说是国安危机啊？这怎么能不是国安危机啦？啊，这是今天的人口结构啊，你看看底下那个小孩子 ，OK， 那个人口是。所以跟1956年比起来，所以现在这个人口结构已经不是人口金字塔啊，一个正常的健康的一个人口结构必须是金字塔啊。那底下这个呢，也是在台湾研究这个台湾华语啊，就台湾的语言在50年，就在1950年之后的变迁啊，经常被人家忽略的，就是外省男性啊。就第一代的外省人，因为他来台湾、啊、大部分是军工教，而又以军为多、啊、那所以呢，在外省第一代里面呢，男性的比例非常高，女性的比例低，所以外省第一代、啊、在第一代里面呢，通婚率就60%，60%的意思就是说，外省第二代里面有60%的外省第二代，他的妈妈是本省人。OK， 60%，这比例相当高啊。那到了外省第二代呢，就是这我是标准的外省第二代。到外省第二代的男性呢，他的通婚呢，就他跟本省女性通婚的率呢又更高了。那这非常合理啊，因为男生通常都喜欢娶一个人是像他妈妈的嘛啊，所以外省第二代婚率是70%，哇，那这个意涵不得了。表示外省第三代是纯偶尔的几率不到5%， OK， 如果但是它的几率、啊、是有一半含籍或者是四分之三含籍的比例，到了第三代的时候就已经是超过80%， OK， 所以你如果说把外省族群想成是一个很单一的，就是从中国过来的一个这样子的族群。那这个是非常失真的啊！这个是2001年哈、啊，中研院他们那边做的大型的调查啊，这个人口比例，这个样本数相当高啊，有3400多个人。OK， 那他们做的这个调查呢，就是问受访的人哈、啊，他自己如何给自己的语言能力评分 ？OK 啊，那请大家注意一下哈、啊。外省人给他自己的国语能力的评分是 8.22， 那闽南人给他自己闽南语的评分是 8.44， OK 啊，
这个我认为相当有意义啊。那闽南人给他自己的国语的评分呢是 6.27， 那外省人给他自己闽南语的评分呢是 6.34。OK， 那因为在他们当时啊，就是这个王府昌他们的研究里面啊，他并没有去注意到刚才我讲的这两个比较，所以在统计上是不是显著，我不知道。但是我们至少可以说，就是刚才这个两个比较啊，至少是差不多的啊。那这个外省人的闽南语的能力跟闽南人的国语能力应该是差不多的。OK， 好，那另外一个有意义的就是。在台湾的这三个汉人的族群里面呢，那客家人是模范生，他们的三语能力加起来的分数最高。那外省人的三语能力加起来呢是第二名，不是第三名。那另外一个我也觉得有点意义的是，就是在台湾的各个族群里面，他们的国语能力加起来的分数是 6.66， 那闽南语的加总的分数呢是 7.79 啊。那我这个两个合计的这个这个数字哈、啊，我必须澄清，是我自己加总的，就是王普昌他们的研究就只有中间这一块 ，OK， 所以他并没有去看这三个族群啊，在这三个语言中的能力上的比较，还有这三个语言，那他在台湾的这个活力到底是不是可以这样子来看啊？那所以因为我没有原始的数据，所以我就只能做一种很粗浅啊这样子的一种这个比较。OK， 那台湾的国语政策哈、台湾的国语政策在早年确实是雷厉风行的、我自己就是在那个年代底下长大的啊。那可是在这个国语政策在1987年的时候呢，就取消了。OK， 那教育部推行国语委员会哈，这推行国语委员会就是这个国语政策推行的最重要的一个单位。那在1999年的时候呢，就由一个语言学家叫曹峰甫啊，清大的语言学教授。那曹峰甫接了这个国语推行委员会之后呢，那他就开始推动这个本土语言了。那从2002年的年底到2005年，就我的指导教授从那个夏威夷退休，就回台湾呢，他就在交大教书，然后呢就去接了这个国家这个国语推行委员会。他接这个国语推行委员会啊，当时我们就取笑他说他去当这个国语推行委员会啊，其实是。要把国语推行委员会变成国语推翻委员会了，那郑老师他讲了一句话，让我们有一点就一语惊醒梦中人哦。他说哈，什么人讲国语都是北京话啊？他说是谁讲说为什么国语就是北京话？国语为什么不可以是国家语言？所以他就把这个国语推行委员会呢变成是国家语言推行委员会这样子一个概念。去执行。所以国语推行委员会在他之前的那个英语那个英语的翻译就是 national language 是单数，那他当了主委之后呢，他就把它变成复数就会 国语推行委员会变成 national languages OK， 所以他就是刚开这个国家语言发展法就是从他那个时候开始推动的那到了2018年的时候呢，又由这个曹峰甫去接任。那到了2012的年底的时候呢，就正式的走入了历史了。OK， 那曹老师他对这个本土语言的贡献那我就用这样子的一个他最近才刚得这个奖来说明。OK， 那大家要回想一下，就是国语政策到1987年正式结束。OK， 1988年就开始，台湾就开始由这个。比较开始走向本土政权的这样子一条路所以李登辉从1988到2000，那陈水扁呢从2000年到2008那蔡英文呢从2016又执政到现在。OK， 好，那最后做一个结论台湾华语的身份，那在名称上呢，我们应该建议就是我们称它为华语就不要再称它为国语如果要精准的话，就说是台湾华语。那在官方语言方面呢，台湾应该很诚实的去面对这个问题至少要开启讨论我们要不要有官方语？要的话是什么？那我认为，
台湾华语不符合国家语言这个法律上的定义，但是它符合本土语言这个文化上的定义。那在语言工具上，台湾的语言工具，比方说是词典或者是电脑上的这些输入，还有我们的国小教育啊，跟对外华语教学，应该要反映台湾语言的事实。OK， 那在台湾语这个台湾华语的声势上呢，做一个总结。如果说你知道这个电影的话，哦，你一定是 LKK 了，哦，这是克林伊斯威特很有名的一个电影，叫《The Good, the Bad, and the Ugly》。那台湾华语的声势呢，我认为也有这三个地方。什么是 good？ 就台湾华语本身呢，我很喜欢英文的这个表达法啊 ，per se， 就它的本质上是没有问题的，它的本质是一个美丽的语言，就在这个语言底下，我们产生出了非常棒的文学，产生出了这个非常好的这个比如说是电影啊、电视啊、文学啊、诗歌啊、论述啊。那什么是 bad 呢？就是它导致了台湾的母语的式微，那同时也导致了包括我自己父母亲的语言，就在我们的这个后来的世代中完全消亡。那什么是 ugly 呢？那当然就是台湾华语之所以有今天的面貌，那它这个中间的政策手段是非常丑陋的。那可是不管怎么样，就这个电影它有一个结局嘛。那这个电影的结局呢，我认为苏锡尧的这个论文大家应该可以参考一下。而台湾华语不只在语言各个面向已经在地化，在社会感知及语言态度的层面也已被标记为独立的语言变体。所以今天在我们的这个研讨会中，我相信大部分的讲者、大部分的参与者使用这个语言，你丝毫不会觉得你是在使用普通话或者是一个中国的语言。那愿景是这样，就是台湾华语它本身本质上是 OK 的。那我认为就是我很喜欢跟人家讲的三受理论，就是如果说你不能够接受它，那至少应该可以忍受它，不必把它视为敌人，就是不要把它视为敌人，要把它消灭这样。那当然就是如果说在你的这个整个生长或者文化的背景底下，那你觉得你从这个语言中受益，或者说这个语言是你灵魂的语言，譬如说我刚才看这个我们年轻学者这个刘承贤，我认为台语应该是他灵魂的语言那华语是不是我不知道，那至少华语对我而言是我灵魂的语言，所以我享受这个语言。那所以我认为台湾社会至少要可以忍受这个语言那对于我们过去的这个 bad 就是我们导致这个本土的母语的这个式微，那我们应该要弥补这个错误。那对外省的这些母语呢，台湾我没有听到任何有这样子的声音所以这个语言我们就已经让它消失了那当然对于这个丑陋的这个过去的这个丑陋的这种政策，我们要汲取这样汲取这个教训，让它在历史上不再发生。Simone Anderson，因为我老婆是客家人，所以要稍微做一个象征意义。谢谢大家。谢谢哦，就是我是台大语言所老师江文瑜，我想要跟何万顺老师有一些对话哦。那首先谢谢何万顺老师，就是很精辟的演讲哦。然后我在我的课堂上也有阅读你在2009年所写的论文哦，同学有一些讨论。那我现在有一个就是想跟何老师对话，就是说。我基本上同意台湾华语是一个在地化的语言，这个没有问题哦。但是就是说，你在2009的论文有提到说，外省族群的母语也消失哦，这和台湾的本土语言的消失是一样的。但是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差别是，其实外省语言的，就是当它在发音这个台湾华语的时候，华语的时候哦，那事实上是没有被污名化的。可是台湾的本土语言被污名化的非常的厉害哦，这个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对比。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在就是国民党来台湾之后，有一批原来讲日语的这些人，他们的整个语言文化是顿时被消失的哦，所以这造成了一代非常痛苦的一个失语者。那这个就是我觉得跟你的论文里面有一个就是没有提到这个部分，然后因为外省族群是移民过来的，所以
那个语言的消失，照理说它是要去符合那个当地的语言的状况哦。所以我认为就是说，台湾的这种华语，事实上，刚刚你说它是一个美好的语言，我觉得事实上，这样讲会有点比较，就是说台湾的华语今天变成一个更超级的语言，因为我们现在年轻的一代基本上会讲本土语言的比例已经非常的低哦，所以它的成为一个台湾的华语，事实上是站在其他的语言，痛苦的一个过程上面。所以我想请问，就是这是一个对话，我想听听看何老师你的意见，就是说，因为我个人是认为台湾需要语言转型正义，而这个转型正义是说，我们应该要把台湾华语今天之所以成为一个超级语言，它背后曾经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巨大的伤害，这个部分我认为应该要被揭露出来。而我觉得刚刚这是很可惜，在你的就是你的报告里面比较少提到的哦。当然我知道你是你也关心本土语言，但是我很希望听到你就是对这个部分的看法，因为这样子我们才不会过度的去美化台湾华语的这个部分哦。谢谢。好，聊天区的也是对，应该也是对于那个何老师的问题哦。那我想这个感觉上跟张文宇老师的一个那个建议性的那个提问好像是有一些共通之处，就是对于说台湾华语的未来展望，我们是不是就是可以去忽略掉，或者是说我们要怎么去处理，就是说他曾经具有的这个霸权的位置哦。我想先是不是先请何老师。那个我们在这做论述的时候啊，有两点一定要做非常清楚的区分哦。一个是科学的事实啊，一个是科学的事实，然后第二个呢是你对于这个事实的感知跟情感。如果说这两个面向没有办法清楚的区分的话呢，那么我们会就是造成你在论述上的不结实啊。那所以刚才我们就先讲一下哈，我先回答这个第二个，就是在网络上讲的，就是台湾华语是不是可以视作为台湾已经是一个在地化的语言，这个是一个科学的事实。就是如果说这个辩论呢，这个辩论就是要提出这个辩论的时候，是先基于科学的事实，就是什么是一个在地化的语言，它需要一个什么样的。它需要一些什么样的要素啊？那大家稍微回想一下，这个我们陈贤老师哈，他在论述这个台语的这个整个历史的过程中，那你去看一下，就是我们今天讲的台语 ，OK， 那它有多少的成分？它有多少的成分是400年前就有的？那有多少的成分呢？是400年这400年来才有的 ，OK， 那就是这个语言跟这个民族，他在400年前来到台湾的时候 ，OK， 那他当时来的时候是什么身份？是台湾的原住民请他来的吗？还是说他也是移民？啊，就是他经过一个什么样的一种值啊？就是我们先讲值啊，就他在值上面产生一些什么样的质变？那让这个语言呢，它在台湾我们接受它是一个在地化的语言。那这个同样的值在我现在嘴巴讲的这个语言是不是也有发生？那答案如果是的话，那么台湾华语跟台语跟这个客家，那就应该是三个都有同等的地位，它都是在地化的语言。 OK 好，那这位同学啊是杜佳怡，那他讲的就是，可是这个语言，从情感上我完全可以理解。从情感上，你说要把我今天讲的这个语言，也把它跟台语跟客语看成同样是本土语言，很难吞下去。那你很难吞下去呢？那个是属于感知跟情感的层面，跟科学的事实中间是两个不一样的议题。OK， 那所以如果说你今天要把台湾的本土语言重新定义 ，OK， 就是把我刚才讲的这种，就本土语言它就是经过一个在地化的一个的语言，那它就是本土语言，那你可以把它重新定义。
就是说这个语言如果说曾经是在一个威权体啊，在一个威权体制下所产生出来的，我们就不要把它看成是本土语言，我可以接受。但是那个不是你说了算，也不是我说了算，就我也不能替所有的使用台湾华语的人去做这个判断。OK， 就我在理智上也可以接受这个看法。我这个时候就来要回应一下这个姜文怡老师哈，姜文怡老师讲的，姜文怡老师讲的那个我完全可以接受，我完全可以接受，但是为什么我在文章中并没有去提它？因为那个不是我文章的重点。OK， 我如果再提的话，我那篇文章我如果记得没错的话，至少四十几页。OK， 那所以我完全可以接受，就是今天台湾华语，所以我刚才特别强调哈。So the good, the bad, and the ugly. The good 呢是台湾华语 per se. 什么是 per se 呢？就是你单独来看它的话，它在本质上它没有任何的邪恶，它是一个错误政策底下所导致它所产生出来的。OK， 就好像是两个坏蛋所生下来一个小孩的。我很不喜欢用这个比喻，因为用这个比喻哦，那就是不认同的人，他又会觉得说你怎么可以这样子讲 ？OK， 就是。这个小孩本身他没有任何的罪恶，所以台湾华语他之前的国语政策的错误的政策，他导致这个语言他的这个霸权的地位，可是跟这个语言的本身是没有关系。OK， 今天我们把这个语言，假设说你有一个这个可以变魔术，你把这个语言从台湾社会中就消失了，从台湾中社会中消失的话，那大家就可以来检讨，那今天台语。是不是就有一个类似的地位了？就它的这个使用的这个人数就是非常的多，那因此它的这个地位就一定是在很多的层面上是高于其他的语言。但是那并不是台语本身的错，跟台语本身没有关系。就你要怎样对待这个台语这个语言 ？OK， 比方说我们刚刚讲一个很实际的例子，陈先老师他今天。至少三分之一的时候他是讲了台语嘛 ，OK。那可是今天如果说他三分之一的时间讲的是客语的话呢，那么他的这个演讲的话，可能就有一点自爱难行，那至少就是我大概就听不懂。那他今天演讲全部用台语的话，我完全可以听得懂，是没有问题的。OK。那如果说今天有一个人他用的是，比如说是这个阿美语好了，他三分之一用。他三分之一用台湾华语，三分之一用阿美语，那我想在场的人大概就或许简老师可以听懂一些，但其他人可能就听不懂，那他就必须要靠翻译。那我们在我的这个朋友里面呢、我经常喜欢抬举台师大的这个李晴岸，还有现在台东大学我的学弟，他们两个都是我学弟，在东海大学是我学弟，在夏威大学也是我学弟，我对他们非常尊重的，就是他们在所有的场合中他几乎90%以上他用台语。OK， 那这个是我完全可以接受的，那甚至于在某种程度上我也可以说享受。就如果说今天一个人他全部用台语的话，我至少是接受，那在某种程度上是享受。因为我在这个国中跟高中的时候去的是一个台语教会，我知道台语是可以多么的优雅的。所以刚才那个姜文怡老师的那个他所做的论述里面我全部通通都可以同意。那我也知道就是有很多人对我有这种期望嘛，就是你作为一个瓦星音啊，就是你做了一些很公平的论述之后，那你是不是可以再往前更进一步对于这个受害者的这个他的这种情绪上予以某种程度的安抚 ,OK, 这我可以接受，但是那个就是我认为那个做的人已经够多了。现在我们要做的应该是比较积极的，更积极的去。所以我刚才为什么特别点呢？就是从李登辉执政开始，到陈水扁，一直到今天，我们今天看一下台湾就是20岁以下的年轻人台湾20岁以下的年轻人在环保议题上几乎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今天如果早教让20岁以下的人去公投的话，那早教一定是受保护的。那同婚的议题也是一样，在性别平等上，今天20岁以下的人，那可是为什么唯独在语言的议题上，台湾的年轻人这么的功利呢？这跟国语政策就中间就有距离了、啊、，OK。
就是在过去这几十年的这个台湾的这个政治跟文化底下，我们在很多的地方变得非常的进步，非常的 progressive。但是为什么在语言上，我刚刚讲的英语作为台湾的第二官方语，台湾居然有九成的人同意，这个你就不这个问题你就不能把它就是跟国语政策所再去做连结了，就是我们这种就是很习于被殖民的这种文化，那么是应该大家要共同努力来把它克服的，就是并不是说就是你再去检讨之前的国语政策，因为我认为那个检讨已经非常多了。那如果说是这中间造成很多痛苦的话，现在是化悲愤为力量的时候。我回应到这边。好，谢谢那个何万硕老师。我想因为语言，尤其是台湾的语言混杂现象，因为它本身就是牵涉到不止我们今天请到的语言学者，它还包括了社会学家或者说人类学家，然后都会投入到这样子的一个问题的就是说讨论。那我想这其实然后包括就是语言现象跟我们自己本身的经验其实都是非常密切相关的。那因此我觉得我们这样子的讨论其实是正可以去呈现出这个人文社会人社中心这个跨领域论坛它举办的一个那个重要性。那我想接下来的我们的剩下的一些时间里面，我是不是可以先请就是我们的另外一位人社中心的执委朱平次老师。那其实我们办这个就是跨领域的论坛，然后以台湾语言混杂现象为主题，然后其实是祝老师所提出来的一个那个发想，就请祝老师给我们今天的那个论坛就是提出一些自己的想法，那以及最后再请那个陈培峰老师也来，那就是再帮我们说几句话。对，真的非常感谢大家啊。那从今天的会议我个人是学习到非常的多啊。那其实刚开始还蛮担心的，没想到就是说自己参与的经验是非常的好，那真的非常感谢三位语坛人啊。然后在聆听就是大家的演讲和讨论的时候啊，那我想心里面最直接的感受就是怎么样混杂的美丽与怎么样纯粹的邪恶啊。我想我们每一个人啊，每一个自我啊，那其实在历史的这个过程当中啊，那就是不断的这个结构与解构啊，好像我自我不断的在成长，可是自我是什么呢啊，就又好像没有办法维持住那个所谓的内在与外部啊。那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人文学科的一个大的问题啊，小至个人啊，大至社会啊，然后是一个语言的群组啊，那就是我们在这个不同的单位里面啊，变换我们的身份啊，然后这个就是一个可以一直问的问题啊。所以我本来其实很担心这个刘老师和简老师的那个演讲会太过学术化啊，可是其实我听了以后觉得真的是不只有学术上的享受啊，知识上的收获，还有很多这个个人的感想啊。那何老师更不用说了啊，那这个只是何老师最后的结论，我是其实是有一点惊讶啊。其实我那个还在美国念书的时候，有一次就同学讨论会啊，那其实我谈的主题就是语言与认同啊。那时候我是说，哎，现在要换掉这个台湾华语啊，就何老师的定义啊，那其实社会成本还有所有的成本非常非常的大啊。可是我说，哎，那如果就是民主就是这样嘛啊，大家如果认为要选择英语啊当做第一官方语，我说，哎，这个也没有什么不可啊啊。所以当我说我惊讶说何老师说，哎，为什么选择英语就是一个殖民啊，那一场演讲里面我有一个重点啊，就语言还是有一个这个基本面啊，那个基本面就是工具啊。那就是说大家对语言的这个认同度不一样的时候，那我是觉得那就应该就是就台湾作为一个必须共住的一个生活圈，那怎么样去增加这个群体的感，个人可以有个人各式各样的认同，那你怎么样可以去
在语言的基础上去增加，就是说，哎，我们必须住在一起啊，我们必须活在一起啊。那所以我那时候的想法就是说，那其实就是应该这个扩大语言的工具面啊，那就是何老师讲的扩大语言的那科学面啊，然后就是说，那其他的认同这个。就大家可以慢慢瞧啊，就不必那么急于一定要有一个答案，或是怎么样，或是混杂就是美丽啊。那今天那最重要当然就是说，就是我是觉得刚才两位对何老师的提问就还是就何老师其实自己有解答，就是 the ugly 嘛啊，那 the ugly 就是我们是绝对要避免的，这就是历史所能够。教给我们的所以我们最重要的应该就是维持我们怎么样混杂的自由和自由的混杂那今天真的是对我个人来讲，真的是非常丰富的收获，真的非常感谢三位语坛人以上。好，那谢谢祝老师。那是不是陈培峰老师？非常感谢三位老师的报告哈，也对我个人讲。个人来讲，其实也是收获非常多的一场。其实，我从来没有一场工作坊或是研讨会，从头做到尾的。然后今天是一个，就说非常认真的，担任了我的角色哈。那这个当然也是因为，就说整个内容讲，就说非常的吸引人然后，那基本上我顺便也说明一下，其实我们在企划这个。这场工作坊的时候，我个人是有点，临危受命，是不是？就是必须要去担任一个，汤科的这个角色了。当我们在安排，报告者的时候，事实上几乎就是按照我们今天报告的程序这样决定下来。那也就是说，刘老师、简老师一刚开始，我们大概就认为，他应该是适合来报告这个。题目内容的讲者，然后这些他们的研究成果其实都相当的优秀。到后来，其实我们有考虑到一个问题，就是说，那个两位老师好像都比较偏重在语学方面。那语学那个语言，其实它是一个，它也是一种文化。那你很难就说不去谈，就是说这些东西混的东西、现象的东西，或者这以外的东西，我们必须要谈到。它是一个文化现象，或是一个历史成果的这个层面，所以我们后来想到后来就觉得，安尼无够强啊，也不够党强，那就这个就这个平衡。然后我们就到处去问了这方面，让首席的朋友，我的朋友一刚开始就跟我讲，那你找何老师啊？所以那个不过何老师真的是不负众望，把今天的整个。就是说，报告又做了一个非常美好的一个问题提起跟收尾了哈。至少对我来讲，对我来讲是这样子，因为我一直认为，语言其实它就是一个承载文化的工具，但是它本身又是一个，它本身就是文化，所以它兼具就是说工具理性的这个层面，还有人的历史的经验跟他的一些情感的问题，所以它是两个面向。我们没有办法把它切割成一个面向去谈的。那特别是在谈这个，就是说非常复杂的重城殖民的这样一个历史情境当中，我们要去谈一个语言，其实有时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事情，因为你常常会受到一些莫名其妙的批判攻击了哈。那但是对我来讲，就是说其实语言应该就是如同。鸟的双翼或是蜥蜴的四只脚一样，他没有说哪一个比较好，哪个不好。就你觉得它适用，它是在你的生态当中，你在演化当中所得到的一个结果，就是最适合你的东西了。那我觉得台湾，在历史上，其他经过很多的纠结跟挣扎，那有很多就说殖民政权在台湾实施过所谓的语言同化政策。但以结果来讲，其实他们，我觉得他们都并没有成功，因为他们都会面临到被异化，到最后又被在地化的一个这样一个结果。那，我个人认为，混是非常好的东西啦，哈。那混其实你可以接纳别人，
那有时候对外你也可以去排除别人啊，排除他者。我想我们今天要谈到的这个混的概念，其实大概就是这样子嘛，就是说如何在内部我们把很多人的东西都加进来，变成是大家的东西。那一方面也就是说，哎，你加出来以后，你跟你原来的对岸的啊，对岸哈，就中国了哈，就是说，哎，你跟他是不一样的，我们是要有区隔的。那这个文化认同或是民族主义，有时候很难只用语言讲什么语言去做唯一的基准判断了、啊，因为现在会讲，比如说谢龙介先生也好，或是邱毅先生也好，他们台语都讲得非常好啊，因中碰到标阿后呢。但是因为台湾的意思到底有比较好啊，那我们就认为他讲台语，然后就认为是他台派的吗？这个逻辑好像也不是这样子。那我个人是认为混就是一个好像台湾至少在暂时必须要走的路程。那将来怎么样我们可能不大知道，但是没有一个人是可以在战后他是用替换去取代的，这个一定会失败的。因为这个付出的成本跟实行上事实上就是不可能，因为语言它就是一个历史的累积出来的成果，它就是一个文化的载具。那你把这个语言东西拿掉的话，事实上它就会被东西它会突然间被掏空。所以混，我觉得就是今天要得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结论啊哈。那我个人的感想跟今天的收获大概就是这样子。然后如何混呢？我除了觉得应该由下而上，因为现在很多混其实是由下而上开始去。那我觉得政府在这个当中其实应该要扮演一些角色，如何把这么多的可以混出这么漂亮的东西，让它某个程度成为一个标准也好，或是规范化也好，或是如何推展也好，我觉得应该要扮演一个功能。那我个人的感想就是这样子。今天非常感谢报告者还有我们线上的很多参与者。谢谢陈培峰老师。那我想最后是不是还是先请让三位讲者可不可以各自对于其他的两位讲者今天的那个报告内容可能各讲一两句话，然后让我们去开启更多可能我们在学界然后的这种我们从学界开始来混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可能性。我们就依照顺序先请刘承前老师。好，就是那个我之前其实对于那个 Creole 的了解并不是很多，我的概念都一直停留在1980年代那个 Pickerson， 就是那种所谓Biogram 那种想法。所以今天从简老师的那个分享就是有 update， 非常好。那另外对何老师的那个分享，然后我基本上也认同了解何老师最后说就是要在研究的时候要把科学跟个人情感分开。对，就然后最后几位老师包括陈培峰老师然后朱平士老师也提到说我们不太可能直接把一个语言从就直接把它抹除掉了，因为毕竟不可能是一个集权国家的状态。所以我也完全赞同说台湾华语不太可能把它就把那个从台湾抹除掉，那更不要说很多人其实对它是有很强烈的认同了。我觉得要维持一个台湾目前这样一个混杂的美丽的状态，很重要的是资源分配。就是台湾华语目前的站得非常的稳，所以政府应该是把资源去投注到何老师所定义的国家语言上面。因为台湾华语不可能有死亡的危机了，所以应该考虑比如说把学校的各级学校的教学语言都换成本土语言，不管是韩西泰雅语、原住民语、客语还是台语，那把媒体呢 大幅的资源上的奖项都补助在本土语言上，这个混杂才可能继续。应该把资源大量的从没有危机的华语抽走，因为华语不会死了，但是一旦其他的本土语言死掉，这个混杂绝对会消失。以上大概是我的想法，谢谢。谢谢刘承前老师。那接下来想要请简老师。谢谢两位老师今天的演讲。那这个刘老师提到的这个畲语的部分，因为对畲语这个语言不是很熟悉，但我查了一些资料之后发现他好像本身也受过客语的影响。那我不知道这个跟他和这个对一个我们在对照它跟台语的一些相似度的时候，是不是也有某种程度的关系？好，那另外就是这个何老师的演讲里面提到一个很重要的
National language 跟 official language 的概念。那国家语言发展法在成立的时候，很多人都很高兴，就是哎，我们的语言被认定为国家语言。可是事实上，除了语言研究者以外，很多人不知道，其实它有另外一个概念是 official language， 所以就以为说那个国家语言它就有 official language 的这种地位，所以造成了很多的误解。我想在我们制定所谓的国家政策的时候，应该我们语言的研究者，尤其是像何老师这样的这个研究者，应该要在这个政策的决策过程当中可以提供更多的这种学术的意见。否则我觉得这个只是一个某种程度来说并不是一个很有学术基础的一个的政策的话，对于整个国家的不管是语言发展或者是族群之间的关系的发展都不是一个很好的现象。谢谢。好，谢谢简老师。那我们接下来再请就是今天负责重嫌部分的然后那个陈万春老师再帮我们给就是另外两位老师一点回应。谢谢。台语哦，台语是台湾所有弱势语言中最强势的。那这个简老师报告的这个宜兰 Creole 呢，很可以说是所有弱势语言中最弱势的。OK， 那所以各有它的这个利弊啊。所以台语的，因为它的是弱势语言中最强势的，那所以很多人在为它努力啊。那这个简老师的这个宜兰 Creole 呢，说实在话，我是大概几年前接触到洪维仁的那个台湾语言地图集啊，才吓一跳，才说啊，台湾还有 Creole 啊。所以即便是以我一个这样子的资深语言学家啊，才到了几年前才看到一本专论里面才会提到，那所以可以显示说这个语言是多么的弱势。那一个台湾，在台湾的政治里面呢，一个最弱势的语言呢，它有一个很厉害的东西，就是大家对它的罪恶感觉最重，所以你可以利用这一点啊，去争取资源，去做他的维护。这你要了解台湾人的这种心态。那我最后利用这个机会啊，就回应一下那个网络上一位嘉瑜同学，还有刚才姜文宇姜老师提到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转型正义啊，转型正义。那我今天放的第一个影片呢，陈建仁恰恰好就是在促转会做的演讲，那我很希望大家把他的这个演讲啊，从头看到尾一下。那他的那个内容，当然大家已经应该都知道了啊，就是讲在威权时代的时候的一些那他如何是从这威权体制里面走出来，走出他自己一条路。那你可以去观察一下，就是在促转会这样子的一个场合，从这个主委陈翠一直到陈建仁，还有这个杨翠杨翠。然后还有这个在场后来提问这些提问人跟讲者跟主持人他的语言的使用，很值得观察啊。因为如果说是比方说像我们今天这个场合啊，在科技部人社中心，那所以华语占90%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在促转会这个场合，那他的语言的使用就非常有意义的啊，对吧？比方说我也常很喜欢举例，就赖清德在多半场合都是讲华语。可是他到了那个证明制宪基金会的话呢，专包容光白义，对吧？所以这个语言的转换就很有趣。所以对于这个转型正义的议题啊，我想提供底下我的这个建议给大家参考。就第一个啊，转型正义啊，尤其在语言上，一定要从你自己做起啊。就是你觉得你的语言受到了什么样的冤屈，那你去平反它，你从你自己做起。所以我就举我的同学，这个李晴岸跟张学谦，或者这个网络上有一个很厉害的人叫做冯立潘哈阿华斯 ，OK， 他发誓他这一辈子不再讲华语 ，OK， 我跟他敬礼 ，salute，OK，、okay? 第一个是转型正义从自己做起，第二个呢，你自己做到了，你影响你旁边的人跟你旁边的这个跟这个机构，比方说在大学里面我在到台大去演讲，我认为我在台湾很多地方演讲就影响到很多年轻人，所以台大呢。那他们就说，那为什么英语授课这个老师可以增加补助，那为什么国家语言本土语言授课却不能补助？他就去立一个法案。OK， 那政大学生会也来找我说，他们想要做同样的事。OK， 那我就跟他讲策略。所以第二个呢，就是从你去影响你周边的人，
去影响你周边的人跟你周边的机构。那第三个要影响你的政府嘛。啊，刚才那个简老师说，希望说这个我们的意见能够被这个执政者听到。那刚才这个祝老师说这个英语作为第二官方语，他有点惊讶，说我为什么反对？那这个非常希望人社中心能开另外一个座谈会，专门谈专门来谈这个议题。OK， 就是我们国家在制定这些政策的时候啊，他即便是有找学者的话，他找的学者他已经是事先设定好，就是我今天要推一个什么样的政策，那我去看哪一些学者，他的言论是跟我的政策相合的，那我找他来啊。要不信你去看那个就是双语国家啊，跟这个我刚才讲的这个英语作为第二官方语，教育部的那个英语推动会，你去看他，你去看他里面的那个成员，他那个成员就一定不会有我嘛，对吧？也不会有李清岸嘛，也不会有张学谦嘛。答案很简单嘛，那他的这个刚才讲的2030双语国家已经开了三次的咨询会议嘛，那你去看里面就找了几个学者，那几个学者那他们基本立场是什么，他的专业是什么。 OK， 所以我刚才为什么在最后一段讲就特别把台湾就是这个在政权上本土化的这个过程提一下，就是我们今天这个政权上它相当程度的本土化，但是它在其他很多的价值上它并没有这样啊。那所以我们学者，就是学者当然就是我们最重要的责任，就是你要先产生出这个论证。那论证刚才我特别强调，论证你要先基于科学的事实，你科学的事实能够站得住脚，你才能基于那个科学的事实再去谈感知跟情感上的它这个额外的层面。你如果说直接先谈情感跟感知的话，那你很容易就会混淆，你很容易就会进入双重标准。那因此呢，就我刚刚特别提的，就是我们对于那个 ugly， 对那个 ugly 不可以再重蹈覆辙。那我很诚实的说，英文作为台湾的第二官方语，2030国家就是重蹈覆辙。一个以前的国语政策是硬性的，是刚性的，可2030跟这个英语作为第二官方语，它是柔性的，柔性的比刚性可怕。谢谢那个何万顺老师在最后让我们去看到了说语言混杂，以及就是说语言的弱势跟强势，它如何可能作为一种策略，让我们来去探讨，就是说在台湾的这个整体的文化现象。那今天我们的那个论坛的时间就大概到这边结束。那很感谢各位，就是说除了各位讲者之外，还有我们各位在现场，就是留下你们的问题，然后以及让我们听到你们的声音的这个所有的听众。那我们可能没有办法一一的就是解答各位的就是疑难，但是我觉得这也反映了就是我们其实都对于自身的个人的经验，然后以及就是整体的集体性的这样子的一个的语言的一个那个现象都有非常深的那个关注。那也期待就是说我会把就是说刚才何老师提出的，就是我们把那个英语作为第二官方语的这个部分，也许我们可以把这个声音，然后我们让它传达到那个人社中心去。那接下来也许我们就可以再去开启另外一个，就是说到底我们要怎么样去在什么样的场合做怎么样的那个 official， 或是说在呈现出你自己的个人的 identity 的时候去使用的语言，然后我们去画清楚这些情境，以及如何我们去思考语言在我们自己的每个人的日常生活跟我们自己的个人认同里面扮演什么样的角色跟那个意义。那今天这个论坛是由人社中心主办，那在技术上的支援呢是由台湾大桃文所这边担当。那因为这过程之中可能会出现一些就是技术上的落差错，然后或者是说时间上面没有控制好的问题，那这是我们台大桃文所这边要负的责任。那谢谢各位的那个踊跃的参与。那我想今天的那个讨论我们会再跟人社中心，就是说希望能够让这么精彩的讨论不要白费掉。那如果能够有进一步的就是说记录，或者是说那个具有建设性的这样子的一些那个产出，我们希望可以再跟各位分享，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并且继续去思考语言对于自己跟自己的关系。那我们今天的那个论坛就到这边结束，谢谢各位讲者，也谢谢各位参加的人。